哎，这个坏掉了。那怎么坏掉？那小丑声，这是船长的声音，船长的声音。哎，你们听这个翻窗声？哎，听。哎，好有趣哦，这个。哎，怎么打椅子？哇，这不是小丑声，是没有，是船长声，确定。感觉我不知道船长在插刀的时候是什么样的声音，我刚没注意。刚刚仔细听，好像又不是船长声。那小机车哎，酷哦。还有什么？小鸡又在修机，两个。哇，这啥？这声音？难受了，这个吊声。算了，是我猜。吼！那拉锯里面的声，应该是 M， 但是先打过。小机车跑去哪？哦，来挂一下。哎，算了，